年纪越大，才发现时间不够用。想说对吧？我就是这么不重要。逃避现实的方法有很多种，从前掠入音乐是我心底的痛。Yeah, I'm falling on the surface, trying to reach the bottom of the ocean.企业感觉要被恶意了，总是怀念以前那些死党们，也总是在念自己别再活在过去了。2020 means double too old for me， 催促着我别再蹉跎生命，还不期盼某天我能证明，只希望当前的我别言毕。Yeah， 看着身边的人渐渐有成就，想着为何没有一人离开我。我该加把劲吗？就算不是为了我自己，又该为爱着我的人们努力。I'm floating on the surface.